的往后面倒，然后因为突然间的下雨，这里的路太湿滑了，直接卡边边上去了。现在的话，我们要请那个挖机过来啊，我们看一下，等一下能不能把它挖上来。挖机也在来的路上，再看一下，因为昨天倒不去了，然后滑到边边，我就直接把沙子倒在这里。你说吧，不请挖机过来倒在这里的沙子，你完全也是浪费了，你也堵着人家的路，只能就是说请那个挖机来，等会儿把这种拉过去了之后再把这些一起踩着，不要堵着人家的路。现在把这里铺一下啊，等一下还要把这里铺一下。